好，我们来说一下1.2.8的一个更新啊。我们来到这个工作区，然后找到流程整合，把比格熊点开。点开之后呢，你点关于，然后就点这个黄色的按钮。因为我这个是1.2.8已经升级好了的，所以说它这个黄色按钮是不能点的。如果说你是没有升级的话呢，这边可以热升级。如果说热升级失败了，由于网络波动或者其他的什么原因的话，热升级失败了，那么你就需要在你的用户目录下面，就是 Windows 的用户目录，找到这个 BG 熊 Updates 这个目录，把这个目录里面的所有内容全部删掉，然后覆盖安装到这个安装文档里面的这个目录下面就可以了，就是重新安装一遍，但是要把这个缓存先删掉。然后这次呢，我也给大家写了一个说明啊，我给大家念一下到底都升级了什么东西。那么这个 EXC 的按键呢，就是快速的隐藏和显示已经打开的这个插件，前提是这个插件已经打开了，你需要快速的隐藏和显示。然后这个默认的这个插件的这个高度呢，我也已经改掉了，原来是800，现在是600，因为在4K 屏幕下面800还可以，但是在这个2K 屏幕下面，插件默认打开800的高度，感觉有点高，整个把时间线都给盖住了，所以说它依然是在这个屏幕的右上方，然后600的高度打开。然后我们先来看这个音效模块，鼠标放上去依然是循环播放，然后单击这个波形图，你可以快速的去定位，相当于快进播放。第一次播放的话，它有一个缓存，这个就取决于网络速度了。然后就是下载，你单击这个音效的名称，它就可以自动的下载，然后添加到你的时间线上面去。但是你当前得有一个已经激活了的时间线，并且这个播放头放到了一个合适的位置上。这个时候你按 ESC， 它可以看到这个整个的这个界面，快速的切换啊，这边依然是有效的。然后这个时候你就等它下载，有一些音效它比较长，所以说下载需要一定的时间。短音效的话，瞬间就加进去了。这个下载呢，我们也是做了进度条。所以说，即使是它有失败或者有错误的话，你能及时的发现，省得在这傻等。好，我们现在这个已经快到99.9%了，马上就100%。好，这个时候你会看到整个音效就全部的加到这个时间轴上面去了，它会加到一个空的时间轴上面去。比如说，你看你之前它是有音效的，那这个音效呢，它会新建一条时间线，然后加进去。如果说你又点了一个音效，比如说我们又点了一个文件名，它又加了一个音效进来，那么它不会覆盖这个当前的音效，它会在下面再新建一条音效，避免这个轨道被这个音效给覆盖掉。好，这边新建了一条，这边是因为我这个缓存的问题啊，你看它自己出来了。好，现在我们把这个音效往回退一点，比如说退出来一点位置。好，到这儿，因为我们这个时间轴非常的长啊，比如说我们退到这儿吧。推到这儿之后，你看这个地方它是空的，但是呢，中间这一块它可能距离不够。比如说我加了一个音效，距离够的话，它会直接加在这个位置上；距离不够的话，它也会新建一条轨道，直接的放到这个新轨道上面。所以说这个音效往里面加的时候，它会判断这个轨道够不够长。如果不够长的话，你看它就会新加一条。那这个就是加音效的一个规则。好，除了单击这个音效名称的话，我们双击这个波形图也是可以把这个音效给加进来的。如果说你这个音效已经被下载过了，那么它不会重复下载的，它会根据这个硬盘的缓存来直接调用这个缓存的这个音效。你看它非常的快，一下子就加进去了。只要你这个音效已经被下载过了，它就会很快速的加进去。好，这个就是整个音效模块的一个功能吧。然后我们这个 1.2.8 新增了一个我的模块，你所有下载过的音效都可以在这个第一栏这里看到。这一栏里面的这个音效的播放形式是和音效库是一样的。你鼠标放上去，它就会循环播放，播放的是你本地的音效。如果说你想找这个我下载音效下载到哪儿去了，你可以选择这个打开目录，这个时候呢，它会自动弹出来，你所有下载的音效呢都会在这个目录下面。如果想清理的话呢，你可以直接删掉。如果你手动删掉了这些音效的话，那么我的这个列表里面它是不会消失的。只不过你要是再想往里面加这个音效的话，那可能就是又要从网上去下载了。如果说你这个音效库这个缓存没有删掉的话，那你点一下，它这个音效是自动也可以加进来的。在音效名称的右侧有一个添加到时间线的一个小图标。那么整个音效非常多的情况下，你还需要有一些比较明显的标记。那这个时候呢，它有一个评星的功能，你可以加一些星给这个音效。那么你如果点过的星的话，你再点这个1星，然后这边是1星，然后你再点一下的话，就会取消这个评级。这个评星主要是为了让你能够快速的找到你经常使用的音效。如果有一些音效你每次都会用，那么你可以选择这个置顶功能，你点一下置顶，那么这个音效就会放到最顶上。
这是为了你每次都要用的这个音效去做的一个设计。如果说你不是每次都要用，但是你经常会用的话，你可以用这个平星的功能。如果说大家有需要让我给这个平星做一个排序的话呢，也是可以的。但是我觉得这个排序好像没有多大用处，我觉得啊，如果有需要的话，大家可以跟我说。那这边还有一个删除功能，这个删除功能不仅会删除你的下载记录，还会删除掉你的硬盘文件。假设说你这个音效已经在时间线上使用了，如果你选择了删除的话，那这个音效就会失效，就是你的项目里的音效也会消失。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清空所有的这个功能啊，它会把整个的这个你的下载记录，还有这个里面的这个所有的缓存全部都删掉。因为现在云端比较发达，所以说你这里面保持太多的下载记录也没有多大意义。所以说我觉得有时候你想删就删吧，这个删一点也没有关系。这个列表里面最好就是保持一些自己最常用的一些音效。然后如果说你的音效比较多的话呢，你可以按 Ctrl 键或者 Command 键加左右方向键，实现一个快速的翻页。Command 或者 Ctrl， 然后可以实现左右快速的翻页。然后这边还有一些全选和反选的一些基本功能啊，这个就是非常常见了。然后这边呢，我们可以把这个音效库稍微拖高一点。如果你是 4K 的屏幕的话，你可以拖得稍微大一点。那我们再来看这个字幕的功能。这个字幕呢，有的时候它会加载失败。加载失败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达芬奇插件本身它有一个握手和通信的机制。如果是你长时间不操作，那么这个通信机制可能就会断掉了。这个并不是插件本身的这个程序上的 bug， 是它本身这个插件的规则的一个问题。所以说这边如果一直无法加载的话，你就插掉它，然后直接在工作区再重新启动一下。那这个里面呢也有一些比较贴心的更新啊，我已经不记得哪个是 1.2.8 新加进去的了，我就简单的给大家描述一下。这个语音识别这个功能呢，是拉起的是达芬奇默认的这个，它本身就带一个语音识别的功能，它是默认拉起这个达芬奇内部的一个工具来识别。但是这个接口呢，只有在达芬奇20以上的版本，就是比较新的版本下你才能拉起，有的时候是拉不起来的。拉不起来的话，那可能就是你达芬奇版本稍微比较低一些。那这个功能其实可有可无，你直接在达芬奇软件里面去操作也没有关系。那这就是一个刷新字幕的功能。如果说你在这个时间轴上改过字幕，你想重新加载一下，你可以点这个刷新，它会加载这个时间轴最新的字幕进来。当这个字幕有修改的时候，或者有替换的时候，它这个保存字幕才是可变的。比如说我点一下加个感叹号，你看这边就有一个标识，然后这个字幕你就可以保存了。保存的话呢，它会在这个时间轴上新增一条字幕轨道，所以说最好你是修改过之后再点保存啊，要不然的话你的字幕会越来越多。这个就是新增了一条字幕轨道。那之前呢，你只要是注册登录的用户，你都可以保存这个规则到这个你的本地硬盘。现在呢，你是注册用户也可以保存到本地硬盘，这个是没有变化的。只不过如果你是 VIP 用户的话呢，你可以把它保存到云端。以后就算是你换了一台电脑，那么这个规则也会从云端加载下来。但是呢，它是优先以本地规则为主，就是你本地有规则，它会优先的读取你的本地规则，因为你本地的规则可能是最新的嘛。另外呢，就是之前已经有的这些功能了，比如说你操作字幕的话，它的时间轴是跟着跳的，就是你操作到哪儿它就跳到哪儿。如果你把它隐藏了，比如说我把这个挪到中间的这个位置上来，然后这边我们看这边有4条内录，然后你再打开这个，你看这边有4条内录，它会直接的把播放头的那条字幕放到这个屏幕的正中间。这样的话呢，你这个插件和软件之间联动起来，可能用起来就比较舒服了。那另外就是这个阅读功能，这个阅读功能目前有一个帮助手册，一个是安装文档，你可以在这儿看到这个安装的教程，但是基本上你都已经在这儿能看见了，那么它就是可以安装的了，就是你已经打开了嘛。那么回到列表之后呢，这边有一个使用帮助啊，怎么使用，它的快捷键是什么，还有刚才我描述的这些功能，那在这里面都有一个介绍。然后这边你想说两句的话也可以，加了一个这个评论的功能。然后这边呢都是我们做的一些更新的日志，如果你想看我今天更新了什么，明天更新了什么，或者什么什么什么之类的，你都可以在这儿来看。还会更新一些定时送出去的激活码，大家也可以在这儿能看到。后面我们还会增加一些别的门类吧，比如说这个素材下载呀，或者一些资源分享啊，我可能都会在这儿去给大家去说吧，因为这有一个统一的渠道。那么这个呢也是官网这边有一个博客的渠道，那么这个博客的渠道其实是跟那个阅读的这个渠道是一样的，那么你看到的内容其实就是一样的。那么这个刷新和重启呢，其实是我在开发当中
经常会用到的这2个功能。那么未来软件稳定了之后呢，可能会慢慢的移除这2个功能。但是如果你现在也想刷新这个页面或者重启这个页面的话呢，那么你可以这样去操作。其实目前来说对普通用户没有多大作用。好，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祝大家身体健康，天天快乐。这里是天路影像，我是大雄，我们下期见。